最近中共又搞出新花样，所谓的网络身份证制度，他们的说辞还是老套路，说是为了安全、防止诈骗、维护秩序，但这不过是打着为人民幌子的又一场骗局和对中国人民的管制。每一次他们都是打着保护的旗号来限制你，打着管理的名义来封你的嘴，这一次也不例外。你在网络上发一句话、点个赞、转个图，背后全都会和你的真实身份绑在一起，不是为了保护你，而是为了准确惩罚你、抓住你。如果你读过1984，你会知道那是一个由谎言堆砌出来的社会。每个人都活在老大哥的注视之下，但我告诉你，今天的中国早就不只是在重演1984，而是在超越它。在小说里，人们至少知道自己被监控，但在现实中，中共不只要监控你，还要让你习惯、接受，甚至感恩。他们让谎言变成日常，让审查变成秩序，让恐惧变成爱国。这不是一个政策，这是一整套控制系统的升级。他们想要的是你彻底失去匿名发声的权利，是你每一次发言之前都想一遍，这句话会不会让我消失？他们让你的每一条评论、每一个转发、每一次点赞，全部对应到你在公安系统里的真实身份，这样你就不能在网上随意的骂、随意的说，发出自己真实的想法。他连你最后说话的权利都要封锁。从此之后，网上就没有所谓的匿名了。说错话、转错图，你不是被删除，你是被锁定。这一次是网证，下一次可能是脸部识别打卡、穿戴设备定位、社交信用评分，他们会一点点的把每一个人锁进铁桶里。中共最怕的不是你骂他，是你说的话被人听见；最怕的不是你个人的声音，而是你和别人产生连接，让真相在沉默中传播，让人民在恐惧中觉醒。所以我们要反抗，但我们不冲塔、不喊口号、不组织集会，我们选择一种更聪明、更安全的方式——包混血行动。我们只做一件事：穿白衣，过正常的生活。去上学、上班、买菜、搭地铁，穿着白色的衣服，不喊话、不标语、不聚集。但你看到别人和你一样穿白衣时，你会知道，我不是一个人。我们什么都没说，但我们说的比任何口号都清楚。这件白衣是我们的身份，是我们的声音，是我们之间的信号。但成千上万的人这么做。当这个城市出现大量白衣时，中共会发现他不知道该抓谁，也无法判断谁在反抗。我们不留下痕迹，却被彼此看见；我们不聚集人潮，却凝聚意志；我们不发声，但沉默本身就足够震撼。你可以删掉我们的账号，但你无法封锁我们的存在；你可以审查我们的声音，但你无法掩盖我们的意志。你不能抓走每一个穿白衣的人。我是海里布布。如果你也相信暴风雪能冲破集权的黑夜，请订阅本频道，让我们一起披上白衣，逆风而行。